我等一下抽，然后就把手机拿起来，你要打电话给你爸。
除非你举手说我没有爸爸，我就原谅你，我就唱别的歌给你听。接下来带这首歌很好听的，丁丁的歌《修炼爱情》。是不会说谎，别跟他为难。我们两人之间不需要这样。我想，修炼爱情的心酸，学会放好以前的渴望。我们那些信仰要忘记。近距离的迷惘，谁说太阳会找到月亮？别人有的爱，我们不可能模仿。修炼爱情的悲欢，我们这些努力不简单。快乐连在泪水是一种勇敢。几年前的幻想，几年后的原谅，为一张脸去压抑身上。别再想念我，我会受不了这样。今天他很嚣张，又当把头点亮。情人一起看过多少次月亮，他在天空看过多少次遗忘，多少心慌。修炼爱情的悲欢，我们这些努力不简单。我们那些信仰要忘记多难，远距离的欣赏，近距离的迷惘，谁说太阳会找到月亮？别人有的爱，我们不可能模仿。修炼爱情的悲欢，我们这些努力不简单。快乐连着泪水是一种勇敢。爱情，我觉得呢，
今天是个很特别的日子，哎，好像有人过生日嘛。好，那个刚过过就不要管他哈，对他应该差不多，他现在也没有听到我在讲什么，自动封奖。那么第二个寿星，哎，怀疑吗？哎，那没有，算了，这些人当初没有听到，对对对。然后哎，我们请第二个寿星起来一下。我刚跟他说，在这个时候过节很可怜，你知道，因为大家都只会想要爸爸节啊，坐在家里就爸爸切蛋糕啊，顺便分你一块啊，你生日快乐啦那种。就像我是除夕生的小孩啊，家里人很喜欢过那种，你知道，过就是团圆嘛，没有人记得我的生日，全部都在团圆，所以还蛮可怜的。好，那你要不要你的蛋糕？我刚刚就默默的看你吃完了，哎，你就自己那边埋头苦吃，一口也没有分我。下次哦，明年的爸爸节吗？好了，那我就约明年爸爸节，我们在这里再见面一次好了。对，哎，要不要帮你唱生日快乐歌？好啊，那你要来这里啊，你要大方一点啊，你要不要来唱《香囊金桃》？哎，刚刚那个女爵谁点的？就你哦，是吗？不是，啊，你点的，我要等一下看老师会不会。好，你叫什么名字？刘子涵哦，几岁？18，那可以下去了。18，长得又高，我是你的2倍嘞。不，以后上台不可以那么高，你知道，要自动的。哎，对对对对对，差不多这样。好了，那我们就唱一首生日快乐歌给他听，好不好？大声一点，大家过难忘的爸爸节。老师可以快点，祝你生日快乐。后面好像太高了，给你唱好了。对啊对啊，世界和平是大家想要的，那就希望你的世界和平可以成功。好，那18岁快乐。当天哦，就今天嘛，啊，没有办法 ，A8 不会打折，赶快下去。拜拜。有寿星酒，哎，寿星酒，哎，人家刚好满18，哎，给他10杯快点。然后先他3分钟要喝完，等我唱完一首歌就要把那10杯喝完了，好，拜拜。哎，刚刚我说什么？哎，女爵谁点？然后女爵你点的。好啦，那个新竹的朋友点，然后我要看一下，通常来这里，我要通常听我唱歌就知道，要不要唱要看我心情好不好。我今天心情还不错，那我要看老师心情好不好，可以吗？老师，2句就好啦。2句，我看一下，我操，女爵是吗？哦。那你应该有看过我比赛才会点这首歌，对不对？对，好吧，还是你的偶像是他，是不是也是他、哦？啊，你们过爸爸节过得好沉重哦，爸爸都对你们不好哦。我爸爸对我还不错，小时候哎，有听过他的故事？哎，老师在找我们来讲小时候我爸的故事啊。我爸很好笑哦，我爸那时候就说我们要出去玩。然后就说，因为小朋友没有表嘛，哎，不知道去哪里看时钟大自然。我就说，爸，你怎么知道回来？我爸说，吃晚饭就回来。我说，吃晚饭好，那吃晚饭是几点？我们也不知道啊。然后我爸说，你只要看到路灯亮就可以回家了，路灯哦。结果那一天路灯亮，晚上8点半，台灯我不知道为什么那个太阳，可能那个时候那太阳下山真的7、8点还没下山哦，就那种黄昏还是那种红红的那种天。8点半回来，我们两个被骂了半死。这么晚才回来，啊，你已经8点半。嗯，爸爸，我说你不是说路灯亮了，刚刚亮，我们马上就回来了，还是被骂。我爸很好笑，我小时候他就说，哎，你如果考100分，100块，
结果我很努力哦，我满分500，但他只拿50块给我哎。做爸爸都可以这样，那我小孩子其实做爸爸的以后说话要算话，不然会记一辈子。等到他长大老了，我爸现在老了，他跟我要1000块，我也给他100块。好了，就这样，再来带一首呢，就你的歌啦，你觉得？我也是会唱的，老师也很厉害啊。好，我们现在不接受点歌喽。下次就不想再看到你了。
开玩笑的嘛，来这里就是要大家聊聊天一下，是不是？好，是不是？哎，你今天没有过父亲节啊？提早过，很听话哎，吼，几号过？太早了吧？我什么？哦，你在台东哦。我自己写给老师，结果我自己都不知道自己跟空的。我现在下一首歌是什么？哦，一起去跑步。哎，对，这首歌我们既然缺少运动，哎，有谁可以跟我动一动？就从头到尾，动到尾哦。这首歌，我们来比赛，看我们的气谁比较长。开始跑步，一起去跑步。当初至少我们没有
哎，有运动习惯的人有吗？这里有人有运动习惯吗？没有。对，因为你都是哑巴嘛。这么误会我就对了。好啊，你走路小心哦，你不要走到右边左边去呢。好，对啊，运动还蛮好的。本人呢其实也很爱运动，可是我很奇怪，我真的超不爱跑步的。我大概跑步跑200公尺我就很喘很喘，就很不爱跑步。可是我游泳很强，我游泳可以下去来回不停大概40趟，我都 不用不会觉得很累。可是我跑步真的不行，不知道为什么，我现在都这样下去大概有个一公里，半小时后就回家了，就游快一点啊，就回家了。因为游泳池在我家旁边，就不用走太远，总之是住好一点的房子有差。不过每次都去游泳，一张票现在游泳池很贵，你有没有觉得？以前我小时候，透露我的年纪，我小时候进游泳池真的只要10块钱哎。算了啦，这些人都不承认自己年纪跟我差不多。你没有10块，搞不好你没有5块钱的年代。那个不讲话，一定有人5块钱的年代不敢讲话，对不对？我10块，看一场电影30块，你搞不好15块，我跟你讲，是真的啦。这这么久了，对不对？好啦，所以大家还是要多运动，少抽烟。带这首歌。没有烟抽的日子。
有烟抽的日子。啊，非常感谢大家这么热烈的掌声，好不好？哎，我刚有说我打电话给爸爸嘛，对不对？你们都不想啊，我们来玩个猜拳。输了打给自己的爸爸，你觉得怎么样？跟我猜啊，来把手举起来。我是很认真的呢，把手举起来，好，愿赌服输哦，好不好？我们就一个一个打，我如果输我就打，你们输就你们打，好，好，这就你要跟我玩哦，好，剪刀石头布，好，剪刀石头布，突破好不好？就三把就平就不打了，剪刀石头布，你打。真的啊，你输了，要大声一点啊、哦！你说把我是个 gay， 然后说开玩笑的，其实我很爱你，就这样。你爸说，哈，嘘，哪有嘘？他说我爱你。简单，还有谁要跟我猜拳呢？对对对，哎，刚刚有人要跟我唱《双人枕头》在哪里？他连台语都不会讲，跟我说他点《双人枕头》跟我合唱，哇，太厉害了！老师都会弹，你要不要唱？我们唱英文版的、啊。没有 ，Two People 枕头英文怎么讲？是不是？我自己唱嘛。接下来带来这首，我看一下，老师。淘汰我又找不到 key 了，我说了所有的话，你却不相信，简单的我爱你，你却老不信，你说你的剧情我不想上演，因为我习惯
扣钱吗？好了好了，接下来带来就是跟我们老板娘的歌，一首很好听的，大家都会嘛啊、欸？应该是吧，对不对，老师？对对对，我怕忘记了这首歌，因为真的看不到他的写真。我最亲爱的，一起唱，好吧？不知道看不到字吗？他可以放很大。哎，怎么坏掉了？很想知道你期望，我竟然说，还不如你对我讲。经过那段遗憾，请你放。
在自由，关系却怎么能说断就断。我最亲爱的，你过得怎么样？没我的日子你别来无恙。你的亲爱的，我没让你失望，让我亲一亲，向过去一样。听吗？我知道这首歌很好听啊，好不好？好了，时间也蛮快，我们好像剩下两首歌。我今天很好心哦，我没有因为点歌又卡掉一首歌哦，所以你今天来赚到了，回去跟你爸爸讲，说我人很好，知道吗？好，接下来带来这首，你们应该差不多了，看大家都已经累了嘛。还是你们本来就这么无情无义啊？本来就是把台上的人讲话都当作没有听到一样，是不是？好，还是没听到。接下来带来这首，好了，大家一起嗨啊，嗨一下，嗨一下，拜托你们嗨一下。所以我不敢讲我爱你。带来这首歌，管他什么音乐，谢谢。左边摇头。一起一把的表姐，我犯了错我用你不来不吵调味，苏醒的早晨灿烂的午夜，有旋律为这世界画上微笑的曲线，拥抱路人慢慢的喜悦，到处都是他未来，到旷野的再见，管他什么音乐，听了就有蠢蠢欲动的感觉，管他什么音乐，每天都是新的歌声满街，狂人间。走出房间，你正是在纠结。好了，可以玩了。混乱的世界现在开始恢复秩序，从现在开始交给音乐管。睁开眼一样挥洒我快乐的海波，拥抱无人慢慢的。到旷野的再见，我在身边。
其实我比较想要唱慢歌啊，就是抒情歌，对我来讲好像好一点哈，因为对你们来讲好像也没差嘛哈。不然我们来唱那个上帝的歌，你们听过吗？圣经里面的歌，圣经，就是你们听过吗？有什么？哎，老师比较大家熟悉的，我们的天父，祝他父亲节快乐。对，大家都要尊重一下。好，其实大家可以听一下诗歌，还蛮好听的，因为净化你的心灵，对不对？不要老听我们这种很像靠聊爱瓜，要有那种净化心灵，才有世界和平的嘛，是不是这样说？好，接下来带来这首呢，很好听的《世界和平》，无底洞。
哎、欸，那个帅哥，我刚跟你开玩笑啦、啊，就你以后不要相信，随便相信陌生人的话，知道吗？我跟你谈天天你就不用骗。不过这样也好啦，你们男生应该很少讲这种话哈。好，所以你爸觉得你酒醉了哈。我每次跟我爸讲这种话，我爸也觉得 我喝多少了，他也醉了，我听得出来。好啦，希望你父亲节快乐。你有小孩了吗？对面女生，啪！你喜欢王睡来？你女朋友？朋友？好啦，好，我们就当不知道，朋友好了。好啦，接下来最后一首歌，这首歌我觉得是我的愿望。愿望，你知道，人类都有一种，不是人类，是人，人。都有自己小小的愿望，我们问看看，哎、欸，吃东西的，请问你最简单的小愿望是什么？毕业，很难哦。因为你念的是硕士，所以比较难。换啊你嘞，你小小的愿望，就是看似就是很简单，感觉就做得到的。收下哦，这个也很难，可不可以？等一下，哎、欸、哎、欸，那个十八岁的，你小小的愿望是什么？首先，那也很，高中很简单，只要不要被老师讨厌就可以了，是不是？哎、欸，我的经纪人，那你的小愿望是什么？你有什么小小的愿望吗？没有愿望，人生糟糕了。啊，我的小愿望就是你们应该也很想，就是出社会的人就觉得已经很久没有睡到自然醒的感觉，有没有？好，对不对？对不对？对，我也觉得我都没有睡到自然醒，因为我爸爸都每天早上就打给我问我在干嘛、欸，每天哦。七点钟，八点钟，九点钟，他都会打问我，丫头你在干嘛？在睡觉。哦，这样哦，好好好好，就挂掉喽。第二天，丫头你在干嘛？在睡觉。哦，好好好好，每天我都不知道他七点钟打电话来叫我干嘛，就算了，老人家嘛，不要跟他吵架，对不对？不要跟他吵，你有跟你爸吵过架吗？没有，因为你吵不过他。好，就说。最后一首歌，希望大家可以很开心睡到自然醒。散步纽约街头，快要吻的时候，想要你唇上的温柔，怎么忽然变成点头难走？一楼十楼七楼 ，Stereo 大合奏，前面一来一直睡不够，干嘛休假？楼上总有人装修。奇怪，只要三步之内有你在。
谢谢大家，希望大家都可以睡到自然醒。